我曾听过这样一句话，万物不是能比命的衍生品，它也有鲜活的生命，它能向我讲述一段历史，带我感受千年的文明。我叫夏豪，来自巴基斯坦，来中国已经三年了。听说襄阳有2000多年的建筑史，我也是巴黎市国际博物馆的，让我带大家在襄阳开启一场博物馆探秘之旅。大家都知道西安的兵马俑，今天带大家来看看襄阳的兵马俑。这批兵马俑是在1965年村民啊在锄地的过程中意外发现的。我们这批兵马俑，它的这个身高呢，约为我们真人的1/3左右。所有的战马呢，它的耳朵呢都是竖起来的，它的眼睛、鼻子和嘴巴呢都是微微张开的，说明啊它们处在蓄势待发的一级战备状态了。我们看它头戴鱼冠，身披黑色鱼鳞护肩甲，腰系革带，脚蹬五彩云纹高腰滑靴。那左手呢是自然下垂向外撇的，右手呢呈45度伸出了拇指和食指向外，做了一个指挥状。啊，我们再看一下它面部，它的眼神是非常坚定的，可以说是将指挥俑的这个指挥官的一个身份对刻画的是非常生动的，因此呢成为我们的镇馆之宝之一了。李小潮乡村记忆主题雕塑馆是陕西省首个以乡村记忆为主题的雕塑馆，馆内共有雕塑31件、水墨画36件，在这里能感受到乡西观众独特的乡村文化。这幅画描绘了很多人在看秦腔，我感觉到了他们特别喜欢秦腔。在我们面前的这个叫擀面，其实从它的形态和动作也是非常的明显，能看出来前面放的这个是案板，手里拿的是擀面杖在擀面。在以前关中呢，就是这些媳妇进门的时候呀，婆家都要考验一下她这个擀面的手艺，如果她这个面擀得好呀，在婆家也是非常的有地位的。追怀旷远的过去，在襄阳的博物馆，我触摸到了真实的中国历史。我是夏豪，一个爱逛博物馆的外国人。